明穿着一身灰黑色的西服，他打着一条深黄色的领带，脚上穿着的是一双擦得锃亮的皮鞋，他的脸上泛着红光，特别的有精神。他一面和客人们交谈着，一面不时地望着这墙上挂的挂钟。快7点了，李书记怎么还不来呢？吴佳明小声地嘀咕着，显得有些着急了。客人们是眼巴巴地望着这美味的诱人的晚餐，个个都是努着自己的嘴唇，耐心地等待着。其实他们也和主人一样着急。吴佳明不时地来到这小院的门外，向着这个村头的水泥路上张望着。他无奈地拿出了手机，拨打着他不轻易敢拨打的号码。他了解李书记的脾气，不是工作上的事情，不喜欢有人打电话找他。别急，再等等，也许李书记有事儿要来晚一点呢。安秀看到了丈夫着急的样子，便进这个屋子对客人们说着：来来来，请大家抽支烟，李书记啊，一会儿就到了。安秀一边帮着大家斟着茶，一边笑着说着：大家都饿了吧？不饿，天还早着呢。有人应和着说着：那就请大家说说笑话，喝点茶，再等上一会儿了。安秀今天晚上热情大方，使得佳明感觉到了从来没有过的满足。他突然感觉到妻子实在是太美了，而且孩子都虽然10几岁了，可是他的姿色仍然是不减当年。那白白净净的脸，一双清澈迷人的大眼睛，轻盈飘逸的体态，足以让任何一个男人倾倒。当他看到妻子来到了家政的面前，微微一笑地说道：三弟，喝茶，并给这家政斟上一碗茶的时候，佳明便感觉到了无比的幸福与骄傲，心里就滚起了一股亲情的热浪。他们兄弟俩已经好几年都没有来往了。那天他从老屋子里出来之后，就去了三弟的家里。当他跨进了三弟家门的时候，三弟亲切地喊了他一声大哥。大哥来了呀，快坐快坐。弟媳妇春花是热情地让他坐着。大哥，来请你们去家里坐一坐，玩一玩。有事吗，大哥？没事的，乡里来了几个朋友，我想请三弟过去陪陪他们，春花也去帮帮你嫂子的忙。佳明看着弟弟和弟媳说着：家政去吧，我有孩子带着不方便。弟媳妇笑着说着：那好，家政，你晚上早点过去。好。从弟弟家出来，佳明感觉到从来没有过的轻松。做大哥的亲自上门请弟弟，也说明了他的胸襟。他记得李书记对他说过，一个人要有着修养，要懂得感恩戴德。如果连自己的父母和兄弟都处不好，那这个人的人品绝对有问题。想到这些，他就感觉到了一些羞愧。他不是不知道妻子对着父母的不孝，而是为了自己的小家的安宁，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就这么忍了。今天他请这三弟的有着2层意思，一是让同事们看看他们兄弟之间并非是人们传说的那样，他们仍然是一对好兄弟；二是让这村里人明白，他们毕竟是亲兄弟，他们老吴家的祖坟上长着的并不都是杂草，也有着长得高大而令人羡慕的官蒿子。要让全乡的人都知道，我老吴家也不是好欺负的，也是一个响当当的一户人家。不要因为家里出了点小事就到处的嚼舌根子，地贬低着这老吴家。来了来了，吴书记，李书记来了。这王大兰在这院子里面惊喜地叫了起来，他的话音还未落，嗤的一声，一辆小车就停在这吴家明的小院门前。车门一开，李书记从这个车上走下来，这吴家明连忙是笑脸相迎。李书记，欢迎欢迎。他刚准备上前和这个李书记握手，这小院的门前突然就冲进来了几个全副武装的公安刑警，迅速的就把这个吴家明给扭住了，咔的一下给他戴上了一副冷冰冰的手铐。在场的所有人都没有回过神来，只见着吴家正也戴着手铐，低着头被2个刑警带了出来。小院子里的所有人都愣住了，
谁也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。他们惊望着这公安人员把这两兄弟押出了小院，带上了这警车就走了。人们把目光都集中在李书记的身上。李书记来到这吴老太太的面前，握着她的手说道：老嫂子，是我们的教育的不够啊。这吴老太太默默地看着他，眼泪是滚滚而下。王大兰站在吴老太太的身后，哆哆嗦嗦的，就像是通了电一样的颤抖着。屋内传来大儿媳妇放声的嚎啕哭声，而这吴家兄弟被这公安局抓走了，在这小乡村里，这引起了极大的震动。乡里乡亲的们是议论纷纷的，但谁也不知道这两兄弟究竟是犯了什么事儿了。那一天，村里的老治保的主任在这乡里开了一天大会。会议结束之后，看了看天色已晚，便骑着自行车匆匆的往回赶。当他骑着车子骑到四排河岸的南树林里，却突然听到了一阵隐隐约约的哭声。这老主任感到惊异啊，天都这么晚了，是谁在这里哭啊？他把自行车支好，便循声走向这南树林。当他看到这树林里却找不到人，那个哭声仿佛就在他的眼前的一棵老槐树上传过来的。他不禁的一愣，老槐树在这晚上的